好久没见他，真的太想他了。10欧元一晚上，80块钱，我订了2晚，因为真的没有太多钱。不然带着5星级酒店什么4季希尔顿的住起。他说他想约我去游泳啊，你们敢相信吗，铁子们？他是第一次来这个安塔利亚，虽然说他是土耳其人，但他以前没有来过。他说他在他妈妈肚子里面的时候来过。真的以前对他挺愧疚的，也没有带他好好的玩一会儿，就每天待在伊斯坦布尔那里，自闭。他现在说他买个比基尼，我准备给他买个比基尼，然后我们去那个海边游泳，这温度刚好。跟你说，今天这个安塔利亚可热了，安塔利亚也是我在土耳其最喜欢的城市之一吧，但是我觉得没有伊斯坦布尔的那种生活舒服，毕竟它这是个小城市。Where buy bikini？ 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。It's my first time in Antalya. Yes, you told me. 开土耳其这边开放，跟你说，我在那3个国家真的没有妹子像姐内普这样穿的，基本都是穿那个长裤啥的。对了，他手机坏了，跟你们说，现在他那个用他那个学生贷款买了一个这个平板电脑，这个平板电脑在土耳其他跟我说卖1万里啦，2000多块钱，这个在我们中国最多150美金。我们现在在那个找了一个爱比营的房子，在那个海边。这广场怎么这么多这个乌克兰人呀？他们又在搞什么活动啦？是不是？上次我来也是，他们在这里就是搞一个什么聚会之类的，就是那个反战游行。So many people. I don't know. 到这个找的爱比营房间这里来。Libanon'dan mı geliyor? Hiç Libanon'a benzemiyor. Adam vlog mu yapıyor, ne yapıyor? Çinli geziyor araları, vlog yapıyor. 这个是房东小哥跟我们聊天。这个浴室还可以，这还有一个阳台。我操，这个好啊，兄弟们！这阳台可以看到下面的安塔利亚古城，好漂亮。就将就一下吧，咱们也没钱。这个是厨房，挺好的，可以做饭，做中餐。看下这床软不软？挺软的，还行哈。这床，好久没见他，真的太想他了。这个不是酒店，爱比营的话大概10欧元吧，10欧元一晚上，80块钱，我们订了2晚。等住完之后，我带他去住那个贵点的那个，就是泳池酒店，因为真的没有太多钱。不然带着5星级酒店什么4季希尔顿的住起。Do you hungry? Yes. Okay, later let's go to eat. No. Okay, now. 我现在准备出门去吃个饭。一天没吃饭了，准备来吃一个这个土耳其的烤肉卷。现在涨了好多啊，这个多呢都涨到20多人民币一个，以前10块钱一个啊，还带薯条带可乐。我来搞这个，就这个。之前在土耳其我经常吃这个转转烤肉，土耳其最有名的食物就这个。2 person。OK， 买这个套餐吧，240里拉，大概50人民币，还有2个可乐加1个薯条。You can be full. OK， 饿得要死，赶紧吃。你看这个做的特别好吃，我每天都要吃1-2个。跟你说，以前才要10块钱一个，还带可乐，现在好贵，快吃不起了。还有这家店是安塔利亚最有名的哦，100年老店了。这个烤肉卷，回到土耳其啊，感觉要回到人间一样。之前在那个伊朗、伊拉克、叙利亚完全没有吃好，也没有住好。那边你们都知道的，停水停电，然后也比较保守。然后这边刚才你们看到了，满大街那个漂亮的女孩。
这个做真好吃。像之前这个在叙利亚我买过，那边卖3美金一个，这边差不多也是这个价格，但这边土耳其做的更好吃。铁子们跟女人逛街太麻烦了，他看到这种精品店就想进去，这全都是我们那个中国制造，义乌的，有啥好买的呀？这一个卖30里拉呢，10块钱呢，这么小一个。I like it so much, but this one for my hair not good. Yes, because your hand big. 他头本来就大，这种精品店就是那种义乌进点商品来卖而已，有啥好买的啊？我想说，特别这个指甲，跟你说，这个指甲在这里老贵了，差不多这种东西啊，30块左右，30、40一盒。他买个这个毛帽子 ，No, not good, not good. Because you good, you not good. 本来就不好看这个帽子。买啥帽子嘛？我就买个这种小包包还可以。This bag is good, I think. I like this bag. No, But it's not good. this is for like a business, you know, businessman. Look, so stupid price. How much? 700. This No need. is made in China. It's the internet. I saw the same. This is made in China. I don't know. I think is. 他没写产地，大概率是卖中国制造，700里拉这个包假包，150人民币。我操，这太坑了！这土耳其的狗子睡得太舒服了，哎呀，你看，小动物都喜欢生活的地方，人怎么可能会不喜欢？我现在要带他去看那个比基尼，他买个比基尼去游泳呢。反正我游不来，我就陪他去游一下吧。This is not a bikini. This is sea dress. 啊，这个是那泳衣。Look, I like this. 还有 fake 假的 fake no have。这个卖泳衣的啦，比基尼。Which one you like? Maybe this? You like this? It's not for swimming. O swimming değil. This is 2,500. 2500里拉呀。这个 Made in China? China değil, hep Türk. Look, Turkey. Bunlar Türk, bunlar Türk. 我操，土耳其这道也敢卖到2500里拉。Bunlar 2000 lira. 这个1500里拉，我天！你们这个除以430就知道价钱了，大概50美金。我操！ Bunu 1000 lira yaparız bunu. 在中国，跟你说20-30块钱就能买到了。Bu marka biraz pahalı mı? 这个我靠，这物价惊到我了。 Bu mağaza kaliteli ama pahalı. 这乱报价的，跟你们说。你看这个也是2500里拉，土耳其制造比中国制造还差，但卖这么贵，弄不好中国制造他们只是加了个标签而已，因为中国制造的成本更便宜，你们知道吗？比如说他们制造10美金，中国可能5美金就搞下来，所以他们都愿意往中国来这边进口。这质量真的，这质量2000多，太假了。Go go go! The price will run, you know. Okay. OK 这个比基尼没有买成啊，跟他找2-3家。这土耳其人太狠了，打起来连土耳其人都不放过。我这个内部都说了，怎么可能2000多里拉嘛，100美金买个这种廉价的泳裤，而且他还说他是土耳其制造的，又不是什么名牌。我都跟他说了，100美金，我们甚至可以买那个维多利亚品牌的了，大牌的，这好扯淡。现在我们去那个海边看一看，给大家看看这个安塔利亚的海景。我感觉他比我还游客，他一个本地人。我都安塔利亚来过2-3次了，他看到一个就想拍一个，而且他手机不是坏了吗？他拿我的苹果手机拍照。我们现在去前面的那个海边看那个海，这边有个很漂亮的观景台。今天天气真的太好了，今天有
要去那个工作，我可能都不会回土耳其。难得见到他一面啊，虽然说我们跟以前的关系已经不一样了，但这个呢，逍遥后续会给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原因啊。而且最近看到好多评论很恶意啊，这个的话我下次会一一给大家解答。就真的是没有办法，我已经尽我所力的要把它留住了，但是还是因为一个很大的原因，我们不得不分开。